司们，你们能不能长点心呢？这家宝岛台湾的航司才刚成立四年，就已经秒杀你们了。中国网红金毛平策权在 YouTube 分享搭乘星宇航空的体验影片，发现无论是机上设施、餐饮或是服务，都让他非常满意。他也大赞星宇是能秒杀中国，是大中华最好的航空公司。虽然他对星宇航空的评价非常高，却也指出了一些可以改进的空间，认为餐桌只有左边支撑受力，所以没有很稳，而且机上没有机外摄影机。金毛平策权在影片中点出这两个美中不足的地方，影片曝光后引发网友热议，也意外调出星宇航空董事长张国伟本人回应，台湾法规有规定不能开机外摄像机，所以当初就没有选这项功能，让金毛平策权相当惊喜，张国伟本人竟然现身留言区回应。不过根据全球航空评鉴网站依照12项标准评选出2024年全球25家最佳航空公司，排名第13的长荣航空是台湾唯一入榜的航空公司。很多人在网络上说你还不是靠你老爸的遗产，我跟各位讲没有错，在这个机会我也要特别感谢啊我过世的父亲，今天没有他的栽培，我今天没有这样的成就，今天没有他的遗产，也不可能造就星宇航空今天也有办法成立，这个我实话实讲，我这个人绝对不隐藏。很多人在网络上说你还不是靠你老爸的遗产，我跟各位讲没有错，我一点也不觉得这个有什么不对，可是我善用它贡献回馈给贡献给国家，贡献给社会，我坦然以对，我没有拿去自己去游玩，自己去干嘛，我努力的把这个他的遗愿做好，然后呢努力的他以前从以前他在世的时候就对国家对台湾非常的有这个热情，也非常关怀台湾的一些发展，那当然我没有办法像他那么神圣了，我仅止于在我航空界的专业，我帮忙把台湾的这个我们的民航啊可以继续让它发扬光大，让国人啊出国可以更安全，然后品质可以更好。过航空公司的老板、董事长，然后开飞机载你回去吗？没有，是第一次。我觉得以后也不会再有，应该也不会。对，可以，经理可以。好，我们跟镜头比耶，1、2、3。今天是1月23号的下午3点，然后我们今天要做星宇航空的首航，而我们坐的这一班还是 K 董张国伟张董直接开回台湾的。其实今天的飞机 delay 了差不多1个小时，很晚飞机才降落。所以其实大家都站得有点不耐烦，但是一下来以后 K 董就跟大家挥挥手打招呼，每个人都很开心啊。到那个首航登机证的，谢谢谢谢，恭喜你，嗨，恭喜你们，全部的人都在录影跟拍照，这就是应该是今天 delay 的原因吧。地勤在笑，绝对是真的。他在每一个人椅子的这边他都放了一个小靠背小枕头，多媒体娱乐设施，也就是你们所谓的荧幕了。威尼斯各位先生，这边是机长张国伟为您报告。非常欢迎，请代表星宇航空欢迎各位来搭乘星宇航空 JX204班机从马靠到台北。那我们希望您呢，从现在开始可以非常的 easy 的 relax。谢谢各位大家，谢谢。你这辈子有搭过航空公司的老板、董事长，然后开飞机载你回去吗？没有，是第一次。我觉得以后也不会再有，应该也不会。对啊，一直到起飞之前，我才有机会好好欣赏我刚刚拿到的这个纪念登机牌。他附的这个耳机，跟一般的耳机不一样，他是附的这个是耳罩式的。飞机起飞的时候，其实每个人的心情都很好，不难看出这次星宇航空的魅力之处。机上电影都还蛮新的哦，荧幕下方有 USB 充电孔跟耳机孔，也可以随时透过荧幕看到飞行资讯还有所在位置哦。星宇航空也提供了机上 WiFi 功能，
文字讯息类是免费的，其他则要付费，所以先传讯息给我妈妈测试一下。因为恰逢冠状病毒的传染期，这也发了注意事项，空服员也都戴着口罩上工，真是辛苦了。马上就要进到大家最期待的飞机餐部分啦，可惜我们这班配到的是鸭肉，不是大名鼎鼎的梧桐烧肉。我已经多久没有看到体验的这种刀叉了，感到不错，真的假的？不会让你吃起来觉得那是飞机餐，它会像让你有在外面吃到餐厅的那个肉的质感。那虽然这样比喻不是很恰当，但是如果你是经常坐飞机吃飞机餐，你就知道我大概在说什么。旁边是用这种美奈米的这种容器，我们都知道一般很多那种机上餐，它会是用锡箔的那个盒，然后它在加热的时候，在边边的白饭就很容易硬掉或干掉，但是它的米饭完全不会这个样子，对，这个要是值得称赞的一点。我们就下次见啦，啊，谢谢大家，啊，那我们也继续努力，啊，尽量的把这个服务做到大家的满意，谢谢你，谢谢，谢谢大家。很快的一个多小时的航程结束了，但大家还是意犹未尽啊！超狂！到底是一家航空公司还是网红公司？拜拜，再见。要走了吗？这样不行啊！可以合照吗？要回家了，要回家了！啊、我帮你怎样？你要讲好要帮你干嘛？老师，他可以合照吗？可以的，可以的。Kato， 我觉得你今天跟这个爸爸讲的话真的好感性，很感性。对啊，我刚刚在澳门那边，我今天特别从香港，然后搭船到澳门，为了坐这趟回来。我靠，你太用心了吧！感谢你，谢谢。女生的福利就是这样，是不是？哎，我头发都翘翘的嘞。没有关系啦，没有人在意这个啦。Kato， 今天可以。加油！张国伟开回他人生第一架的空巴，星宇航空要把台湾的航空市场搞得天翻地覆的此刻，外界对于 K 董越来越好奇了。我们今天特别要带大家深究他心里藏在最深那一块，关于他身上的标签“二房之子”。钟博，对，居然他接受专访的时候知无不言，言无不尽。原来霸气的 K 董一路成长。这么 lonely， 我们要带大家去看不一样的张国伟哦，因为一般都想到霸气啦，然后呢吹毛求疵啊，或者是说他王子复仇。其实俊相，我说真的，哎，张国伟，你要说他王子复仇，他并不觉得啊。第一个呢，他明年一月二十三号才要开始开航，其实他现在花了1800亿买了17架的这个空巴 A350，他现在每天开门就是烧钱呢，是不是？好，那你讲到空巴，大家都知道呢，他这次呢去德国汉堡去验机接机，结果啊，刚好呢，当时商业周刊呢就有记者采访团呢，他们在那边和他不期而遇，结果商周当时一位主笔就拿出了名片，他就拿名片哦，那拿给了这个。这个张国伟，对，可是大家知道张国伟在德国汉堡，哎，他不是在那边穿着西装在那边看飞机而已啊，他可是都穿着机务人员的衣服，橘色的那种衣服，然后呢，手都很脏，在那边验机，一下看机腹，一下看机屁股，对不对？结果这时候商周主笔拿了名片给他，他一时穿着机务人员的衣服，一时他发现，我的起码是欧秋呢，结果呢，他手就这样把名片伸过来。
但伸过来，然后之后呢，你要放哪、啊？对，你这个机务人员的衣服，你可能都是灰尘、都油污。对，而且你记得那时候不是他这边还破掉吗？好了，那找不到口袋放，这样很不礼貌。结果他突然呢，他就这样左找右找，哎呀，找到一个袋子，然后呢，把这个袋子打开，这是要干嘛？他把名片放进去。哇，不过就是一张名片，封起来，然后再放进自己的口袋。他不愿意让商周这位记者的名片脏掉，为什么？他要让每个接触他的人都觉得他自己很备受重视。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他让接触他的人都觉得很备受重视呢？对，其实以这么样的一个集团的扛把子，他是想访问他的多的是，想掰着他的多的是。对啊，一般坦白讲，一个董事长，恨是航空公司的董事长，拿到人家名片没地方放。那就放这就好了啊，对不对？他没有随便放。好，我告诉你，因为他说我喜欢交朋友，而且是因为我很 lonely。哎呀，这个标题下去，等到大家看的觉得怎么可能那么唏嘘吗？我告诉你，其实是因为张国伟他从小虽然含着金汤匙出生，但是一般外界是不是都以为说哦？你当初这个张荣发还在世的时候，你小的时候呢，他隐瞒了你是二房独子的身份，然后一直到你上大学的时候呢，才让你见光。所以包括当时的大房，还有这个长荣的高层，都是在他大学的时候才知道，哎呦有这个我们讲二房的一个独子吗？不是，俊相，其实不是，不是吗？其实从我们以为很后来才知道。我跟你讲，不是，其实从小呢，他就已经被登记在张家的户口名簿里，是以领养的方式登记。哦，好，那所以大房或者是长荣高层根本都知道，所以他的那三位兄长其实从小都知道有这个弟弟，没有错。但是呢，也因为这样，所以他当时在学校念书，从小学一路念到高中的时候，有同学就去偷看了他的家长资料，就发现呢，他的这个是身份是登记在张家的户口名簿之后了，可是他们同学就觉得很奇怪啊，明明张荣发就从来没有讲过说有你这个小孩啊，啊你怎么会是登记在那边？所以家长资料是这样写呢，所以学校就同学怎么笑他，啊你就私生子啊，就这样啊，我们那年代不都是直接就讲吗？如果说父亲不详的话，或者是出生不详，私生子这样子骂他，你要解释啊，这个就是我们现在讲的霸凌了呀。他觉得没什么好解释，有什么好解释？你要知道啊，其实我们都知道 K 董的 EQ 很高，这高啊，他从小就高，他觉得有什么好解释的啊？我本来就是我父亲领养啊，他是以领养方式登记在户口名簿，我本来就是，我为什么要解释？你摆明就是找我麻烦，我怎么跟你解释也没有用，你还是会找我麻烦，干脆我不跟你解释，我不跟你搞这一套了，那自然同学就没辙。所以他说，只要给自己信心，不需要跟对方这样活下去。就像那你以为他在学校受到了这样子的冷嘲热讽，那在家里就很温暖吗？没有，他在家里也不好受，你知道吗？他说他从小呢，哥哥就把他当隐形人。他说他跟哥哥问好的时候，他们没回，啊怎么办？他们是山啊，是天啊，我是什么卡小啊？我们来看一下张荣发生前他们家族是这样的一个大概况啊。你看大房，然后大房呢下面呢生了一女三男，那女的已经去世了，所以就是这我们讲三太子嘛，对不对？好了，那再来呢？二房呢？他就是二房独子张国伟。那他看到这些哥哥，他叫没有回应，把他当隐形人。我告诉你，这样的一些心结，妹妹嘎嘎一直持续到现在，你知道吗？张国伟曾经说，他说我离开长荣之后，我尽量不坐长荣的航空，以免给他们造成很多的困扰。会有什么困扰？怎么没有困扰？他之前是长荣的董事长，他离开的时候又跟哥哥你们闹得那么不愉快。他现在做长荣，你知道吗？他们不但要交报告，而且还要写书。两大原因：第一，为何张国伟要做长荣；二，你做长荣的时候，在机舱里头有没有说什么话？哇塞，你这个要整理啊！这不让我想到，感觉有那种什么东厂西厂的感觉。这个要整理啊！好了，那结果呢？有一会儿张国伟却不得不做了，就是他去台东。那你知道张国伟他那时候去台东开飞机，那台东只有丽荣啊！哇，丽荣也是长荣的。对啊，他就做了啊。所以那长荣那时候张国伟就讲了，他说我觉得很奇怪耶，哎，为什么你要把事情搞成这样呢？
啊，有时候想想，我为什么要承受这些？我当初在长荣尽心尽力帮你们做啊，我有什么不对啊？我都帮你们弄好，我怎么欠你啥啦？啊，你何必这样对我呢？然后他还讲了一些，我觉得听了真的是，他说好啦，不要紧啦，我只是觉得哈啊，他们就只是哥哥啦，哥哥自己一家，我们自己一家嘛，那大家分分以后啊，啊，我就维持一个地公。就好了，就一样像小时候一样，他还是问好不回话，那我就是还是继续当小弟，对不？啊，你把我动作我是兄弟，我是动作力气啊呀，你人家不欣赏我们，我们就自己鼻子摸一摸，自己做自己的，欣赏自己就好。俊相，伊讲对不？对社会会过，对爸爸会过，对家族会过就好啊，其他不重要。欸，他说很多，说得很刻骨欸。过去这个其实是他藏在最心底最深的一段，讲出这么多我们不晓得的细节。好，你刚刚讲到了一句话，我就很有感觉，是兄友弟恭。他说我至少做到弟恭嘛，对不对？那好，那这有没有父慈子孝呢？好，我觉得哦 ，lonely， 然后隐形，可是呢，他依然就算兄不友，我弟依然恭。那他的父母亲呢？我告诉你，大家都知道，其实。他的父亲受日式教育，张荣芳当初在管理张国伟的时候，张国伟自己戏称我简直就是被张家这个军事化的家庭给俘虏了，从小军事化的教育与管理，他的父亲是从来不会跟他们称赞，甚至说抱歉的，称赞都不说，还说什么抱歉呢？爸爸是他们的天。对呀，好，那变成说一个从来不会跟你说抱歉，只有儿女能够跟他说抱歉。所以呢，张国伟就讲，他说他这一辈子啊，曾经得到父亲讲过一句话，这搞音那做个北拜。他说，你知道吗？这已经是他父亲能给他最大的称赞与偶落了啊。所以在我们所说的学校也好。家庭的兄长关系也好，还有甚至父亲是这样子对他，你没发现他今天有这样的表现 ，EQ 之高啊！欸，我们讲到了这个张国伟啊，他的星宇航空的第一架对空巴这样飞回来，嗯，事情才刚刚开始，他要大闹台湾天空一场。但你刚刚讲了，从今天开始到明年，可能一开门都在烧钱，他还不能接客嘛？是。好，我们要告诉大家为什么会起这一家公司，原来。挺着张国伟背后有一群铁杆兄弟，多少人是在鸡棚下跟他一起蹲在马路边吃便当的兄弟？对，刚刚才说嘛，1800亿买这么多飞机，那你现在每天都在烧钱，他怎么敢这样赌呢？即使他身为长荣第三大股东，股票也还没卖掉啊。好，我告诉你，第一，他敢这样的原因是他有一群铁杆兄弟在帮他。首先，我们来看看当初哦，这个列国威。这俊相应该也很熟悉吧？是以前的长荣发言人嘛，就跟着他一起来星宇，而且当初张国伟还是听了聂鬼为关键的一些话。哎 ，K 董啊，董事长啊，你现在离开长荣了哦，可是我觉得你是不是还有一些事情想要做呢？你还那么年轻，你才40多岁啊，你最擅长的就是飞机，你要不要？再来开一间航空公司呢？我告诉你，聂国伟讲完这些话之后呢，你知道张国伟那时候过什么日子吗？就像他过着闲云野鹤的日子。他离开长荣董事长之后呢，他每天呢就跟小孩、跟老婆，然后他说他开了车在那个淡金公路那边开来。他有讲，他说其实以他后来。口袋里装着的钱，嗯，他其实可以不用做事情，生活无余啦。对，那聂公跟他讲说，你要不要再开一家航空公司？你果然是有跑的，跟我一样，当初都有跑他们啊，聂公啊。结果呢，聂公讲完毕之后，那如果我是他，我一定想都不用想，继续行也喝。没有，他想了一个礼拜，他回复好啊。来开一个礼拜就做决定，一个礼拜好，那来开你要有人马呀，是不是？结果你看看。多少当初他在长荣，尤其他非常懂得那些我们讲的鸡棚兄弟情啊，都回归了。来，聂国伟我就不说了哈。啊，再来我来讲翟建华。翟建华呢是星宇航空现在的总经理，他是管理层的，所以你看他当初是从长荣航空的前计划室副总过来的啊，他是管理层。可是我特别想讲的是三个，我们用民间来讲，黑手城哦，去哎。你知道吗？张国伟当初在长荣有多半的时间都待在鸡棚，鸡棚兄他像他第二个家，鸡棚的兄弟就像他第二个家人。我喜欢交朋友，因为我 lonely， 在这他不 lonely。你看看哦，来，星宇的总机长是前长荣 A321机队前总机长，哇，这个红四维不干单哎，人家可是长荣的老臣啊，长荣第一批交机的时候他就在场，
这样的人，这到底对长荣应该怎么样？就是始终永远忠诚呢、啊。我已退休，我就马上投靠他了。好，我们再来看看孙德昌机务处的工程科科长，这次的 A321neo 的这个监造、哦、就是他、哦、他还有四年就可以从长荣退休，安安稳稳拿到退休金，他不要了、啊、他不要了，这四年不能等吗？我四年等退休金是可以等，但是我跟张国辉的兄弟情不能等啊！他需要我马上就快来跳槽。再来，林启忠，机务处品质部的经理，他在长荣航太工作已经十多年了，可是呢，他也是一声令下他就过来了。好，但俊相，凭了这些兄弟情，父亲生前就说这搞音啊，做咖北拜。但是并不是说基鹏是你第二个家，所有人就一定代表为你卖命吧。我告诉你，最主要就是那兄弟情。你知道我跟你讲个小故事，这些人为什么会为他太枪投靠？当初他在基鹏的时候，只要基鹏来新的兄弟，就跟我们奏兵赶快呐，他马上就说好来，我们这些这个老屁股的学长啦，还有由他来领导，一起去吃什么羊肉炉来迎新。你头家干呢？你带着这些技工的这些兄弟们一起去吃羊肉炉。坦白说，新进来的人如果不知道，还以为他可能是什么技工长，还我觉得会。对，结果后来了，自己头给自己当厨弟呢。阿不记哦。好了，哎，报告长官，那个马桶啊不通，马桶不通啊、哦，叫人去通啊。不是，他自己把手套戴起来，然后去这个机舱里头的厕所，把那个马桶通一通，或者是机棚里面马桶通一通，哇！这是讨给做的代志吗？还不止哦。然后就像，记不记得这次他接这个零一号飞机，他亲吻飞机。我告诉你，你知道吗？他在当初在长荣的时候，如果那些飞机老了要退役了，他也一样，他连飞机都要替他举行欢送，然后再次亲吻机身。也就是这 K 董种种流露出的真性情，让这些兄弟们愿意为他卖命。三二一。谢谢，这样抓进去，对，我干脆就站在这里就好了。对，到尾楼那我还在站在这边。我应该卖票哈，大概收500。我是今天的机长张国伟，同时是新宇航空的董事长。各位可以看到我们美丽的旧金山大桥，虽然我们今天高度有点高，可是因为天气还不错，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他去哪里？是移动的。过来吧，因为我们现在航线是没。可以跟你合照吗？太感动了！三二一，再一张。三二一，谢谢。厉害哦！我这样抓机器，对，我干脆就站在这里就好了。对，啊，这是你今天的工作。人家都到尾楼，那我还在站在这边。我们陪你，我们陪你。给单子。我应该卖票哈。两个收500。好，我们两个抽过去。好，飞机上见，拜拜。加油！啊，飞机上还要再来、啊？要啊，要跟啊，跟你到 LA 去啊。那你何必叫我在这边拍呢？每一个环节都要拜。走，拜拜。从来没看过太太的脚步这么敏捷过。你虽然堵到了 K 董，可是也来不及登记门前的活动了哈。真的 ，B1 在最后面。你看，为了在门口堵 K 董，果然错过他上飞机了。那你觉得哪个比较好？你喜欢哪一个？刚刚有跟他合照啊，那好啊，因为刚才他走过去根本不能挺高。哦，对，那怎样比较好？他都来不及了。那贵宾室好吗？贵宾室吗？嗯，就是少了一个特别感，因为大家都可以进去啊，因为很多信用卡都有合作。对对对，谢谢大家，期待以后有自己的。没错没错。对，我的眼睛很可爱。Sam, we thank you. Three, two, one. Love it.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We love your channel. So happy to see you here. It's an honor. I forgot how fun the inaugural is. Right? We're gonna have mega fun in 12 hours. Yay! Yay! All right.Right here, 3, 2, 1, one more time, 3, 2, 1, 起 thank you, 谢谢大家。哇，三二一，来一张 ，OK， 三二一，起 3, 2, 1,
那、哦、我们的换我们的，出发。谢谢航空 Jazz 和二厂陆山。好，谢谢。哦、oh, ，1GB 耶 ，Seven Days， 你这么可爱。哇哦。送网络。对。没关系，我们现在直接上飞机了。阿爸，谢谢。新的感觉。哎、欸，你看那。完全就是那个 galley， 然后他把它折起来。是 ，Thank you。列上西干转。座位上有哪些东西？超多哎、欸！除了标准的枕头，毕竟是新飞机。对，所以我第一次用到的概念。我的直接灰色的毛毯，好摸吗？蛮软的。OK。对。好。但是我觉得这颜色也蛮漂亮，你看它还有一个他们自己的那个卡米边，嗯哼，所以蛮有特色的。好，下一位拖鞋啊，哦，有送拖鞋，在对大家排队，为什么就是拖在那边？机场也有，怎么那么好？我也没看到你。还有过夜包，这是什么？我觉得是过夜包吧。真的吗？你打开来看一下，很可爱耶，我很可爱。好，打开来吧。哦，真的耶，有眼，你就是过夜包，有眼罩。袜子，还有袜子，对，那个耳塞，对，哇，也有牙刷、牙膏哎。Bag material is made from recycled PET fabric， 所以这个是回收保特瓶材质做的包包，你下飞机时候还是可以用，可以用来装东西，赞赞。我觉得可以一直用哎，就小小包包。我觉得配色很好看。对。这个扣子吗？这个扣子有扣起来。对 ，OK， 小巧可爱。我是今天的机长张博伟，同时是新宇航空的董事长。今天欢迎各位来搭乘 JX202 班机，从台北手机接着录飞到洛杉矶的首航班机。沿路的天气都还算不错，可是啊，当我们经过日本的时候，还是会有一些。不预期的乱流会产生。从现在开始，大家可以放松心情，啊，享受跟我们飞行的美好时光。谢谢大家。Hi everybody, this is Captain Chang speaking. I represent the Lost Airline. Very welcome you on board JX002. 这瓶水太可爱了吧 ，Aqua Pink， 对，是泰山纯水，还小小可爱呢。对，这个，哎，这个待遇之前飞机上都没有哎。嗯，不知道是不是首航的礼物。之前我们330的时候架构都很像。对。然后这个就是可以放饮料，可以放 iPad， 然后饮料可以放这里面。然后这个是桌板，这个很扎实，我很喜欢它的扣子。Recaro 的。对。就是那个60瓦的 PD， 然后这是插座，这应该跟这个界面应该非常相似。我最喜欢的当然就是这个蓝牙。连接方法很简单 ，AirPods 也可以直接连。我的行程、餐点，哦，一样是这句名言：飞行是抵抗重力的过程。芙蓉酱烧，或者是栗子焖鸡、煮鸡蛋。第一餐，它是第二餐，所以有烘蛋、培根、鸡肉肠。哦，芋头粥。这应该是我会点的。厉害哦。标准的湛蓝宇宙 2.0， 这样没有那个比特币罗村，毕竟我们在竞技场，尴尬了。OK， 跟大家讲一下你的身高，180，看气温。但我觉得180公分这个位置。它的设计上就是已经有凹进去了。我最喜欢其实这个，我觉得这个就不用，对，就不用戴头枕了，就可以被包在里面。要睡整个。眼睛经常都能睡整个，是不是很强？
When we were younger, you started all the luck you gave. I spread over and over among us. When we were younger, when we were younger, I had in mind keeping an eye. Won't you fill the room without a whisper? 鸡蛋饼，鸡蛋饼，鸡蛋饼，还有蒸蛋，还有鸡蛋饼，谢谢。那小姐，你一会儿去泡一壶茶，我会帮你准备。好，谢谢哦。它是有那个青酱嘛，伯乐。发现下面还有豆芽菜的惊喜，就是白饭，然后豆芽菜上面才铺肉。这个肉舍不得吃，真的很好吃，就光是这样肉质都很香。这两个要同一票，我还是得同鱼同烧肉。看起来吃更好吃的感觉，这么沉，海洋跟矿物质的那种味道，很舒服的味道，还是有新鱼的卫生纸，然后那个喷雾也是整个香香的，非常舒服。那我觉得我准备很可以回去了。哇，这鱼看起来太厉害了吧？真的假的？要超多的哎、欸，好可爱哦！通蛋非常可爱。太太，我们现在需要画一个画面，就是你吃到之后非常满意的表情。超好吃，但我要吃你的烘蛋。好，你吃啊。看起来很厉害。来，你自己小心。真的，马铃薯烘蛋。不会很干。不会，很香。但外面是比较有点焦焦的，但里面就是马铃薯香。跟烘蛋稍微硬一点，但还蛮好吃的。各位坐在右边窗户的贵宾，往外看，即将会看到我们的旧金山大桥。那就在那个我们旁边有云跟没有云的中间线、各位可以看到我们美丽的旧金山大桥。虽然我们今天高度有点高，可是因为天气还不错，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从右边的窗户。LA 现在的天气是晴天，温度是摄氏17度。今天的这个航程，希望大家也感到满意。我们预定下降到洛杉矶国际机场的时间，大概是洛杉矶当地时间的早上10点56分。希望下次有机会还可以这个跟大家。Jake's body.怎么样？你说什么太堵了？太堵了。现在上飞机喽，免税商品。Tory Burch 是关着的 ，Saint Laurent 是开着的。太太们要逛免税。要去那个飞机门口等 Kido。 所以你的策略是最后一个上飞机吗？对，我先去观察一下情绪。你要记得上飞机哦。哦，我会。不要忘记了。那我们就东京见喽。
加价保留座位。OK， 这是 30， 我们是 34。很喘，OK， 但坐下来是不是很开心？而且我觉得一进来觉得里面超香的，有一个很新的味道。是哈、哦，对，很棒。要拍片就没有办法像商务舱那么悠闲。我拍到了，好紧张。好啊，这是机场广播，请代表来捕捉 K 董。欢迎您搭乘新航空 JX80 航空，地勤人士登机。剩不到20%的电哦。对，而且不错，这有60瓦。哦，真的哎。雷卡罗的，专门做那个赛车椅。少用飞机上耳机，但是心里的要开箱一下。来戴一下看，会不会不舒服？拿到登机证啦，等一下就来看看贵宾室长什么样子吧。你好，这个。好，接下来看那个自助餐吧，这边有什么东西吧。拿到新宇航空贵宾室内的点菜的菜单，首先我们可以看到有富航豆浆套餐，然后 Benedict 的套餐也有，当然也有粥类的套餐了。如果是比较晚来的话，还有三杯村庄素排骨，然后日式拉面以及法式煎龙利鱼，看起来蛮丰富的，先来点个富航豆浆套餐看看吧。外面就是今天要搭乘的新宇航空的班机，然后是 Airbus A320neo 的机型。今天这个航班比较特别，是由 K 董直飞。Welcome on board Starbucks Airlines JX2031. K 董现在在广播喽。Today's flight time will be 1 hour 36 minutes. In lieu waiter will be good.But for your safety, we still recommend you fasten your seatbelt all the time. Macau temperature now is 23 degrees Celsius. Weather is fuzzy. And haze, we please make yourself comfortable and enjoy the flight with us. Once again, welcome aboard.各位女士、各位先生，这边是机场张国伟报告。本人请代表新宇航空公司，非常欢迎搭乘新宇航空 JX2031 班机，
从台北出发到澳门。今天的飞行时间大概是1小时36分，沿路的天气算是还算良好，但是为了你的安全，我们希望还是建议你随时把你的安全带扣上。现在澳门的天气大概是有一点雾霾，温度大概是摄氏度的23度。在我们抵达澳门之前，进一步的天气我们再跟你做报告。今天非常高兴能跟为大家服务，最后再次欢迎大家搭乘新宇航空。接下来请放轻松，然后享受我们所有的主人对你们提供的服务，谢谢。到了环亚贵宾室啦，那这个贵宾室也就是新宇航空商务舱乘客跟高阶卡客会员使用的贵宾室。如果你手上有 Priority Pass， 也就是新贵通会员卡的话，也可以使用这个贵宾室哦。所以这样人应该是会蛮多的，不过我们就进去看看吧。你好，在澳门没有自己的贵宾室，就只能用澳门航空、澳门机场这边的贵宾室哦。来，这个就是我的座位3K， 哇，居然有果汁哎！有喜有的。我们这个国际精选的话，我们会先让您有鸡汤，然后再来呢这边我们有两种主菜，看你是想要吃板煎的石斑鱼，还是您比较想要吃沙爹酱的鸡肉卷？那您帮我看一下您想要喝什么饮料好吗？两边也有。你可以看一下，你想要喝像是茶、咖啡啊，或是酒类的也都有。好，谢谢。在网路上说你还不是靠你老爸的遗产，我跟各位讲没有错。那在这个机会我也要特别感谢我过世的父亲，今天没有他的栽培，我今天没有这样的成就，今天没有他的遗产，也不可能造就新宇航空今天有办法成立，这个我实话实讲，我这个人绝对不隐藏。很多人在网络上说你还不是靠你老爸的遗产，我跟各位讲没有错，我一点也不觉得这个有什么不对，可是我善用它贡献回馈给贡献给国家，贡献给社会，我坦然以对，我没有拿去自己去游玩，自己去干嘛，我努力的把这个他的遗愿做好，然后呢努力的他以前从以前他在世的时候就对国家对台湾非常的有这个热情，也非常关怀台湾的一些发展，那当然我没有办法像他那么神圣，我仅止于在我航空界的专业，我帮忙把台湾的这个我们的民航可以继续让它发扬光大，让国人出国可以更安全，然后品质可以更好。
好，今天是小年夜，先祝大家新年快乐。不过就在今天小年夜，国际航空筹备两年多，航空公司在今天正式开航，上午7:25第一班飞往澳门的航班已经正式顺利开航。而今天三个航点同时起发，除了澳门之外，还有马来西亚的槟城以及越南的岘港。而现在呢，第二班要飞往澳门的航班正在进行。你看到相当多的乘客哦，其实目前距离航班起飞的时间大概还有3小时，不过相当多的乘客已经来到现场报道，因为这个航班呢是由董事长张国维亲自领军，是有相当多的 K 董迷他们特别来抢搭这个航班。我们看到这一位讲同学好了，还是这一位机迷，你今天看了很多的 KC 啊，对不对？你本身是澳门人，对，没错，所以今天就是特别要来搭K 董开的飞机，对，没错。听说你是他的粉丝，对，对，没错。OK， 好，超级粉丝，超级粉丝。好，那么今天的三班同时齐发之后呢，其实在今天要开航之前呢，董事长张国伟还在脸书上写了一些话，他写说呢，告慰他在天上的父亲，表示说他的航空公司在今天正式开航了，也希望能够得到他的祝福。他也最后也说，他相信不会让老爸闹亏的。好。不要说，哎，看个2-3个小时以后就觉得很厌烦，哦，或是眼睛很不舒服，哦，我们就可以把长得比较没那么好看的空服员变得很漂亮，哦，这个是我们最大的宗旨。We'll be right back.